要是有一天有很多人想要杀我，那些人又是你打不过的，怎么办？那就请他们先踏过我的尸体。如果在噩梦中睁眼，直面着残忍的世界，风拨动了谁的心弦，留恋却来不及告别。如果结局今生惨烈，无惧在逆风中破茧，就算那羽翼已被撕裂，重回到十九层深渊，牵你手往前走，黑夜白昼不停留，这时空会挫伤，会心痛，依然奋勇去战斗。再叫英雄抬头，乱一战不休，回首，你在我左右，击溃命运的诅咒，让故事不朽，不换再放肆狂游，说不，你已将孤勇那么未来如洪流，也不曾退后。一朵菊花，一个雄鬼。就凭你们一个杀你的儿子，滚开！唐昊，如果结局爸爸，唐昊，教皇殿前，岂容你放肆！教皇殿，好一个教皇殿！唐昊，你敢？